千年绝唱，高山流水盼知音呢，它是一个古代的一个很优美的故事，俞伯牙与钟子期的故事，体现是知音，只有知音才能听得懂它这个曲子。Je prendrai moi le nom du morceau avec les textes, si vous pouvez me récupérer. 总统想把这个曲子的名字记下来。记一下可以，包括曲名或者你有那个简谱的那个，可以复印一下。